大家好，在8月飞雪第6集的前篇说过 3.0 的 CP 粉在弟弟下的职业粉丝及课代表的带领下，已经不知不觉转化为弟弟的伪粉，且一切以保护弟弟不受伤害为基础进行的网上言行。如果被洗脑的开始可以责怪弟弟下的课代表的故意引导，那后来真相越来越清晰的情况下还相信世间绝美爱情的，就是这些人自愿躺在磕 CP 的幻境里，不愿醒来。而不愿醒来的这些人，有好多都是未成年的学生。这里只想送给弟弟一句话：引导这些孩子磕男 CP， 无视生活常识和法律常识，成为你的打手，你真造孽啊！第5集说到大侠的号子被禁，这场轰轰烈烈持续接近50天，70亿阅读量都上不了热搜的《人民的公益》等几个词条也被炸了。之后顺理成章，之前被大侠压制的黑子又跑出来带节奏了，而大侠那边也有人出来应战。总的来说，大侠这50天的质疑产生了3个效果：一，黑公关水军已经不敢疯狂带节奏了；二，越来越多人知悉了8月的这场荒谬的舆论定罪的真相；三，哥哥的报案终于已经成功被受理了，等待立案调查。接下来的内容我分为2部分去讲。在大侠质疑期间，曾提出策划8月事件的人为同行业恶性竞争者，所以在大侠取得以上3个成果之后，谁最怕？就是这个恶性竞争者。在等待法律结果的过程，不但是资本与法治的较量，也是恶性竞争者与哥哥的较量。这就出现了零和博弈的概念。零是指参与博弈的各方在严格竞争下，一方的收益必然意味着另一方的损失，博弈各方的收益和损失相加总和永远为0，故双方不存在合作的可能。简单点来说，二者只能活一个。恶性竞争者要怎么赢过哥哥？就是继续让哥哥消失。怎么可以继续让哥哥消失呢？他做了以下3件事情：一，通过全平台禁言禁露面，用营销号带节奏，加深他是劣迹艺人被封杀的印象，且营销号重新出现彩衣捧一的稿子，帮弟弟塑造无辜人设。二，通过被圈养的 CP 粉否定他的痕迹和为人。否定他的痕迹包括否定他的公众号，否定他实名认证的社交账号 Instagram， 即使哥哥本人正面出镜了，还有否定哥哥的母亲在2会前写的一篇不敢老去控诉谣言晚报自治气血的文章。而否定他的为人只有一个原因，他不应该在公众号和 Instagram 上揭露8月的真相和指出弟弟下职业粉丝引导磕男 CP， 简称破堂的行为。这里可以清楚看到 CP 粉在引导下已经丧失了法律常识。社交平台本人签名及露脸下对另一个人的指控是需要负法律责任的。5月4日的实名认证的 Instagram 上的视频只会是本人，阐述也只会是真相，这是常识。第3个方法，通过阻断他的经济来源。造谣茶叶店茶叶发霉，造谣他创业自救的潮牌割韭菜，抹黑他的人品，想把一个被构陷网暴面对巨额赔款的人再一次击倒。当然，线下的推进情况在最终结果出来之前是不会有消息的。虽然哥哥还没有正式回归大众视野，但已经慢慢在恢复正常人的生活了。之前严重的谣言网暴让他3个月不敢出门，患上了严重的 PTSD。通过几个月的写作、运动等疗法，已经在慢慢康复了。英文中有一句谚语叫做“房间里的大象”，意指所有那些触目惊心的存在却被明目张胆的忽略甚至否定的事实或者感受，就是那些我们知道，但是我们清楚的知道自己不该知道的事。回到哥哥的这件事上，这接近50天的70亿的阅读量，真相被揭开。以流量为生的媒体不知道这件事吗？他们知道，但他们假装不知道。
同一行业的文艺工作者不知道是恶性竞争导致的吗？他们知道，但自己的饭碗更重要。作为百家瓜的吃瓜茶不知道吗？他们知道，但他们只会觉得是一个小演员被搞了，有点可惜。作为去年8月那3天亲历的普通公民不知道这件事的荒唐吗？他们知道，但是这是别人的事。继续还在网上谣言网暴的人不知道真相吗？他们知道，他们比任何人都知道当事人是清白的。在这个房间里，所有人都看到这头大象了，但是所有人都保持沉默了，无论你愿不愿意承认。事实就是这只大象一直存在，你可以选择视而不见，但也要记得，它随时可能抬起脚来踩碎这天下太平的幻觉。这就是我一直在说的，8月飞雪是社会事件，是典型的资本利用黑公关水军裹挟舆论，倒逼官方表态的事件。一个普通公民在这场事件中丧失掉了所有基本权利，姓名权、肖像权、劳动权、自辩权，甚至活着的权利。对一个清白之人的一次成功的构陷，会让背后做局者膨胀，模式就会被复制到其他人、其他行业上。不要以为网络造谣与自己无关，这是一把悬在头上的达摩克利斯之剑，不知何时你会成为剑下之人。所以，如果8月事件得不到妥善解决，那么人人都可能成为下一个受害者。8月飞雪的故事到这里其实并没有结束，因为哥哥还没有正式回归大众视野，平台还是继续在捂嘴炸号，而做局者还没有得到法律的制裁。但是我相信国家，相信党，相信我们的法治力量，也相信最终的结果是好人平安归来，坏人受到应有惩罚。最后，零与博弈还没结束，案子一旦走上法律程序，会是一个漫长的等待过程，而这个漫长的等待过程也是考验群体心态的另一阶段。在这2年的清朗运动里，对粉圈的整治会是恶性竞争者走的最后一步。既然已经没办法从哥哥本人那里造谣网暴了，那么让他的粉丝内斗，扣一个不正向引导粉丝的罪名。在这里，恳请有关部门可以理解，如果这期间因为粉丝问题对他造成影响是不公平的，因为他连发声的渠道都没有。之前想引导粉丝的几个工作室的账号也被禁言造好了，要怎么做到引导粉丝呢？希望国家可以给予一个严重网暴的全国内平台无法发声的一个公民发声的权利，早日让他回归大众视线。这个8月飞雪系列的视频到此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也希望视频可以让更多人看到和了解到8月事件的真相，以及明白一个道理：健全的法治社会需要我们大家共同维护。好，谢谢大家。